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预言柚子 AI Studio，我是美图米。接下来为你实况狂复。对，那上一集我们玩到哪里了？怎么了？好像有人抓住我的脚。大家就要被拉走了。我还没想到被拉走会怎样？为什么一开始就给我来这么刺激的东西？跑掉！又回到这了。他的血都会自动补满呢，我觉得那个血条有点没意义耶。就是现在，我有拿到这里好像，不要咬我！再给你们讲几次，真是。然后我拿到小型电锯了，然后这个地方隐藏的通路也去过了。这里，没有东西。这个呢，就不能锯开。破旧的架子已经好几年没有使用了。解闷具有东西，宝石为什么明就有就是武器在手却无法使用呢？好，先记录好了。这里，这一块黑黑的是什么？这里，老人独自在自言自语着什么？真是的，那个变成了，那个人被骗了，他不知道点点点的本心，想要研究出那个女人比医生还要疯狂。反正变成什么样子都不关我的事。他在说什么啊？获得了宝石。不能接，这里不能走吗？堆放着沙袋、大铁桶，不能过去。记录，这里又是哪里呀？一个非常大的空间，打不开，门牢牢的关着。Hello，看不见，什么都看不见，我的眼睛被那个男人拿走了。那个女孩在寻找眼睛吗？难道说，那个眼睛的话我有哦，这个眼球是你的吗？不理我哎，好像听不见我的声音。理我一下啦！算了，这里又是哪里？哦，就是那个袋子被撕裂了，从里面的土散落出来，就好像是那个仓库，仓库对不对？对，果然是储藏室。这也不能用电锯。狗狗不见了，被破坏了。早餐车，我突然觉得早餐车超高级的。吓死我了！你们可以这样突然过来，而且你们人数是变多了啊。结果我们又回来了，这边呢？会客室好像也没有什么东西耶。小池中积满着水，接下来要干嘛？突然词穷了一下。高贵妇人的话，
时间竟然在12点。昨天玩了一下歌欲睡之后，我都觉得这里的游戏就是狂不好亲切哦。歌欲睡比较口味比较重了一点。哦，还有跟各位爸爸说明一下，就是我狂父没有不拍，只是跟歌欲睡就是交叉播放，就是今天一集歌欲睡，明天一集狂父这样，所以不是不拍哦，就是偶尔要换一款别，就是换一点别的口味的游戏嘛。嗯，记录。那边是玛利亚，小三的房间。啊，对吼，讲到那个小三怎么了？后来就不晓得他的去向了。上了锁。人偶房也没变。我们先看一下小三好了。那天最后结束前要去看一下他怎么了，结果就跑去找那个什么僵尸吗？哎，你也晕太久了吧？这里有东西吗？大袋子，夹子坏了，血迹渗透。好像是睡着的人。话说他爸爸做了这么多良心，就是做了这么多实验，不会良心不安吗？我看了都觉得捏把冷汗。他那边也去过了，接下来应该是要想办法把女孩的眼珠还给他吧。女孩的眼珠。女孩的眼珠要怎么还啊？她又听不到声音。幸运的咒语，这个我看过了。火气烧得很旺，是我听错了吗？你听错什么啊？好几天前的事了，我都不记得她在那边听到什么了。小时钟积满着水，宝石、油灯、小型电锯。木质水桶用来装水，然后得到了水，然后用水，哎，为什么？等一下，为什么你这边身体会变透明？然后用水要干嘛？浇熄火，用水浇熄火。火势烧得很旺，把火扑灭掉吗？是，炸！要进入暖炉中吗？进去。啊！洞穴中隐约能听见少女哭泣的声音，哭泣的声音。这个洞应该和地下某个地方连接着。如果是连接着那个孩子的房间，那我就能把眼睛从这里放下去了。哟，少女的哭泣声停止了。先记录。然后我们刚从哪里来的？哦，地下室，餐厅。这人越来越多了，那是土偶吗？电灯、储藏室，回来了，门从里面锁上了，看见了，我的眼睛，装回去。在看什么？看见了我的眼睛。看来他很愉快。
谢谢你。送给我们的宝石，然后还是打不开。好啦，没办法，先记录吧。少女的房间有一个，哦，这样就打开了。原来它不是，它是自动门。大铁桶，刚才我确实下楼梯啊，这就是俗话中的鬼打墙。他过这边都会按一下。又来一次了，你是谁啊？那个，你的脸好哀怨哦。这前面过不去是因为你吗？为了救我的父亲，我必须通过这里，所以拜托让我过去好了。到底要怎么样才能让我过去？他就这样跟着我，哎，谁？为什么要跟着我？不讲话，不讲话，我不知道你要干嘛，哎，难道你想回家？想出去吗？这样的话，跟我来，我带你出去。但是你要让我通过那里哦。小好人，这里。啊，这边不行，那边有什么？哎，不见了，那个人不见了，走散了吗？这里是，她以前好漂亮哦。哎，我这身衣服是刚才那个女人的，这是怎么回事？打不开。哎，父亲，不好好待着怎么行？父亲，那么我们开始好了。父亲，你要做什么？你美丽的手，我就收下了。不要，父亲，是我啊！说不出来。不要。然后他就这样，他的手就被这样锯下来了。我突然觉得阿雅的爸爸就是被大家怨恨着他罪有应得，哎，然后就是帮忙的助手，就是帮忙的助手也有，就是应该也算是同罪。然后再来是阿雅，就是。默认了他爸爸的行径，已经一动也不动了，他又再一次死了。就阿雅放任他爸爸的行径，被人家怨恨也在所难免。获得了宝石，这里是哪里？洗手间，水桶里装着水，小便器，没有什么特别的，乙醇。马桶里有把钥匙，拿起来。不干净的东西我不要拿。如果有什么东西能把它夹起来，你这个人真的是，现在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在那边给我在意那个干不干净？真的是，大小姐就是大小姐。
老人站着的老人用手指着那边。哎，有一条路，散落一地的文件，看起来简单的敲打是不行的，没有办法锯开。架子好像坏掉了，附着很大的血手印，有一本书叫做《解体新书》的书。父亲当然总是在看着这本书的，有很多让人不舒服的话，所以我就不看了。你看到了什么？你雪球？不要，这些孩子总觉得和雪球很像，不想再看了。这边的姐姐是什么？哇！你居然把我变成这个样子，不可饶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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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应该是从上面吧。狂兽人跑出去大乱了。哎，打开了，获得了宝箱，获得几颗宝石啊？16，还差5颗。哎，全身被切得支离破碎，上了锁。睡帽掉在地上，对于人类来说小了点。睡帽，要找到夹子，不然他不会愿意，他不愿意用手，他的手去夹那个东西，去找。夹子在哪？夹子，这附近好像没有夹，像夹子的东西啊。夹子，这里有夹子吗？嗯，哎，有哎，获得钳子，这样就可以了。钳子，钳子，拿起来。不干净的东西我不要拿，如果什么也能把它夹起来的话，这个人真的是习得了生锈的钥匙。你还在用夹子夹着它，水桶里面装着水。好了，洗一下好了。得到了生锈的钥匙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那边有，刚刚有一滩手哎，我跑太快了，讨厌。睡帽，嗯，大圆筒堵住了门，不能过去。记录，这边都没有东西。我记得这间房间是不是当初在关玛蒂亚的那一间房间啊？啊？什么？需要他刚刚字太快了，我没有看到。总而言之，就是不能被他看到就对了吧？先躲起来。过去。啊。他就会站在原地。哎。找到了。这样就GG了。我被人偶杀死了。Game over, bad ending, bad ending. 这样就GG了。
好了，那我觉得我们这一集就先到这边了。希望大家喜欢我的喜欢影片。如果你觉得我的影片不错的话，可以在影片上方点个喜欢。想要接收到最新的影片资讯，也可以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。有任何意见，欢迎留言在下方的评论板哦。那么我们这一集就到这边结束了。我已经语无伦次，我觉得最近讲话开始都有点怪怪的。好啦，总而言之，就这样啦，拜拜。我不在的时候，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冰，有人，是一张人的脸。